哎，我听到了，听到了啊！对，我是张云雷，你没喊错，我是奈奈。哎，看下颚线。哎哎哎，真冷啊，特别特别的冷。其实你们不知道。刚才这个幕还没有拉下来的时候，我一直是这样的。嗯？哦，你们没抢到五号的票啊！哎呀，恭喜恭喜恭喜！恭喜恭喜！啊，这个我，哎，我想跟你们玩一个游戏，就是我看看那个音乐节呀、啊，什么大家都在玩这个，就是海浪，就是随着我这个，你们随着我这手走好不好？来啊，我要这样的话啊，哎，一会儿在我唱歌的时候你们看着我手，我手只要一这样你们就哎，明白了吗？我用你们明白啊，用啊，怎么感觉就到了相声专场了呢又？哎，你还抄我一便宜，好好好好，谢谢。啊，我一句都听不见，你们爱喊什么喊什么吧。来，你那你们说，咱先办正事儿，来看，哎哎哎哎哎，好了好了啊，我们先唱歌吧，好吧。然后我接下来这一首歌，等我把二番带。好，然后啊，知道听见了。这个我接下来要唱的这首歌是我，哎，是去年吗？啊，对，牵挂。
借星河来泛寂寞，热泪泪水不停的降落。空心装满了寂寞，卷座暗桌愁云飘泊，用情一生最后剩过客。你用无情的寂寞软禁了我，可悲可叹我又能如何。斟满了苦涩，情路太长，点滴是难过。你用无情的寂寞软禁了我，可恨可气，我又能如何？牵挂又太多，蹉跎了结果。想你时候，有泪水滂沱。谢谢，鼓掌啊！你别笑，他总笑。谢谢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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喝一口水啊，可以吗？啊，不行也得行。我听不见什么磊磊那去你给我整害羞了都，我是个要面子的人。哎，这个熟悉的声音。好，哎，我想问一下你们有没有抢到五号的票的？没有。行，抢去吧。哎，知道了。谢谢啊。哎，你们就这么喊，哎，一直喊到明天。
不逗了，不逗了，不也不闹了啊！这个刚才既然提到了啊，五号啊，五号那就是跟相声有关。既然提到相声呢，我就要提到了，在2015年，我改编了一首北京小曲，叫做。桃叶尖上尖，柳叶就遮满了天。再起为这个名啊公，细听我来言哪、啊、此事哎，出在了京西蓝靛厂啊，蓝靛厂火器儿有一个宋老三。下了今晚这三更来相会，打脸我羞答答，低头无话言哪、啊、五更天大明，爹娘他知道喜庆，无脸吃这个丫头了河，惊动了六哥哥来探那清水河呀，情人哪、啊、你死都是为了我，大脸妹妹慢点走，等我六哥哥，秋雨下连绵，霜降那清水河，好一对多情的人，双双就跳了河呀。痴情的女子，这多情的汉，变成了小曲儿，来弹琴。
水河。编成了小曲儿来弹清水河。哎，听到了。我们冲哪边？冲啊！冲大家！冲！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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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们怎么着？我来回头转。拜拜，再见，我们后天见。